我是赵康，欢迎你来到 TBS 赵康战情室。咱们现场特别来宾：赵怡翔议员、陈昭姿委员、蓝轩小姐、谢逸凤委员、黄建豪委员、唐湘龙先生。好，那么金门啊，这个两个大陆渔船呢，不幸啊，这过世的这个消息到现在还在这个余波荡漾哈，看起来还完全没有要解决的迹象哈。国台办又痛批管碧林的很冷血哦，说撞船的后果一切由台湾承担啊。那国台办呢也说这是管碧林个人的政治表演，陆委会说中共指控歪曲事实啊，两边吵架了啊。那罹难的渔民，大陆要两个了，第一个渔船要回去，渔民要回去啊。那这个到底啊，这个大陆的代表呢去散心，因为谈不成嘛，一直在打电话，大概也是跟他们大陆那边在联络了哈。所以呢，记者呢想要去访问他，他也这样，像捉迷藏一样啊，让你访问不到。马英九说政府应该跟对岸沟通嘛，却没有沟通，不可思议啊。换句话，这个事情是不是只是这个红十字会代表这边讲就可以了，还是你实在应该有管道来做个沟通？那民进党的委员说，大陆是把意外事件扩大成为政治事件啊，所以冲突继续在延烧哈。早上有传出来了哈，说他们第9次谈完以后呢，说海巡署可能会用书面呢表示歉意，但是呢下午又说没有，现在第10次谈判不是谈判了，第10次的这个沟通啊，又说没有哦，第10次的见面啊，没有规划要书面道歉，并没有哈，因为这个我们这边的看法就是说，他们传过来，我们执法所以呢再怎么样我们都不会道歉大概目前态度是这样哈。所以呢，海巡署被问到你要不要道歉，书面道歉的时候，面色凝重，离开现场。我们看一下，我们的政府应该赶快跟对方沟通。碰到这么大的事情完全没有动作，只有4个字的评语：不可思议。4个字不可思议来回应，毕竟在他任内和对岸沟通就像拨通电话一样简单，而现在金门渔船事件，双方还是搞不定。媒体守株待兔，等了大半天，海巡署人员没现身，倒是28日下午3点，陆方3位核心代表出没旅馆大厅，但无论媒体怎么问，主任，你们要去哪里？主任，你们现在还会在协商吗？都是闭口不谈。泉州台办副主任李朝辉、晋江红十字会秘书长曹荣山、顾问许伟伟3人上车后，和媒体玩起了躲猫猫。下车走进东门菜市场，脚程很快，努力融入其他民众。记者们一路跟着走了将近20分钟，但3人快速坐上公车站旁等待接应的游人车辆，成功甩开媒体。看来两岸原定周3要进行第10场闭门会议没开，3人倒是有空逛起了金门。而据消息指出，双方协商后将改为用书面致歉，目前有在内部讨论如何把想表达的文字更加理想化。另外有消息指出，我方同意把2名罹难渔民遗体归还。对此，金门地检署表示不便说明，但就在同一时间。金门海边出现疑似是中共海警船缓慢的行驶，对岸媒体声称海警编队巡查常态化将是不可逆转的结果，更激发了大陆网友情绪。就是未来我们的海警在金马部分在这种灰色冲突地带那执行勤务的时候可能的确就需要有更多的这个智慧以及更谨慎的这样一个态度。这所谓的新常态，只需考验执政政府以及未来的新团队。好，我们国安高层说呢，大陆借着帆船事件呢进行灰色地带压迫，相当怎么看？我就到目前为止，我还强调大陆在处理这件事情的时候，除了国台办讲话之外，所有他的官方在他内部舆论的操作呢是很保守的。他们的所有的官方的媒体发布有关于这个事件的讯息，基本上面，我从2月14号看下来，到现在为止2个星期的时间，大概比事件的进行大概会落后2到3天。就是当判读不够清楚的时候呢，他们官方几乎呢，所有的官媒几乎都不表态。
好，第二个就是说，在这个事件里面，我们需要一些的参考坐标，你比较容易看出来，就是台湾应该采取一个怎么样的对应态度是对的。它不止在语言上面，政治上面的口水不谈。管碧玲讲了什么？国台办讲了什么？国台办做了怎么样的指控？管碧玲的回应有没有必要？这些呢，留给大家自己判读。但是台湾有没有必要对于自己因为公部门执法所导致的死亡，采取一种的死不认错，觉得只要是公部门的，我都认为自己没有错。在2020年5月的时候，在美国的明尼亚波利市那起很有名的这弗洛伊德事件，弗洛伊德还是犯法，被指控犯法，他使用假钞，那个假钞是不是他的先不管。这个叫做弗洛伊德46岁的黑人呢，被一个叫做呢肖文的一个白人的警察跪在地上8分钟，当场跪死。跪死了之后呢，这个警察后来被判22年。请问你在当时，不要说呢，大家觉得黑人的命也是命，全美国有没有哪一个系统呢会针对这样子的一个那还是他自己国内的内部事务啊？纯粹呢就是呢警察呢对于呢另外一个疑似犯罪行为人的执法，后来呢罪行呢是2级谋杀罪以及过失致死。这个事件的关键就是说，那个船是不是已经停下来了？停下来之后，你是不是还有冲撞？冲撞呢，跟这2个死者之间的关系是关键性的。就是如果是停下来冲撞而导致了这2个，包括船长在内，他们真的是溺水死了吗？我说溺水外观上面是看不出来的，除非泡很久。如果溺水马上救起来之后，除非你解剖验尸，否则你不知道他不是溺水死的，还是他其实已经死了。或者是已经昏迷了之后呢，而溺水，这就涉及到过失致死的问题。今天我们对于到底这个事件当中的发生的逻辑关系，我们都不面对。船要交回去，人要交回去，遗体呢，活要见人，死要见尸呢，这大家知道。因为2位生还者已经回去了，2位生还者已经回去了，等于台湾方面认为呢，这个案件呢，就事件本身来讲，不是一件大事情。那2个生还者本身是无罪的，也不会有大罪的，这是你放回那2个生还者最主要的理由。否则，如果他们是有重罪的，他有涉及到走私、违法滥捕，或者跟这2位死亡者有关，你为什么要放他回去？他们就回去了。我们在整个司法的处理态度上面来讲，既然认为这件事情渔民本身就算有问题，也是很轻的问题，那你有没有执法过当的问题？我说这是2级谋杀跟过失致死的问题，它非同小可。但是很遗憾，我们官方到现在为止，你说要道歉嘛？怎么个道歉？我书面呢，可能都还是比较好处理的。如果说是要公开道歉，那就有个问题，请问谁来道歉？是管碧玲吗？还是海巡署的署长？通常像如果涉及到道歉的问题，过去台湾军方呢，连一条狗死了都要一群的军人呢去跪呢。可是像这起的事件，4名的海巡到现在为止都没有见光哦。台湾确实到目前为止，对于这起执法过当的事件是死不认错的。当然你说执法过当是我讲的，没关系，我承认了。我只是说你认不认为？这件事情到现在为止，连调查基本都还没有完成。到底船没有错，你允许大陆方面呢去量了船，拍了照，看了凹洞，可是船是碰撞的。你只拍了呢这条呢被撞翻的船，请问呢海巡艇拍了吗？海巡艇看了吗？做过比对了吗？死者的遗体解剖了吗？解剖了之后呢，要怎么去认定？这些呢都没有。距离案子结案还早得很，但是大家已经开始嬉皮笑脸，好像呢这件事情不当一回事。这件事情在大陆的内部的舆论是很难安抚的。我觉得两岸之间的政治部门在对话的时候，应该要珍惜目前还可谈的情况，不要搞到后面不可谈就糟了。你讲，其实海巡署它是执法的单位，它不是国军单位嘛。其实理论上它跟警察是有点类似，当然它是海上的执法，所以其实这简单说就是一个执法问题。今天如果国内有发生类似的事件，是我们涉及我们的警察相关单位的话，其实我相信所有人都会说，我们先等状况厘清清楚，先等检讨报告出来之后大家再进一步分析该采取的方式是什么。不会是说今天状况像持续在厘清当中，但是因为一时的情绪或者对岸的期待或者要安抚对岸的网民
哦，然后结果我们执法单位要优先出来道歉，我觉得这个前后的顺序不太对劲哈。但我们现在担心的部分是，这本身这个中国它的这个渔船，所谓的渔船，确实是来到我们的领海，这涉及到我们的主权，我们要不要去捍卫主权？我相信蓝绿大家都会觉得说，确实应该捍卫主权。那你捍卫主权采取的手段，那你采取的手段有没有过当？刚刚这个小勇哥提到过当这部分，那这个就是要厘清的啊。那如果你还没有厘清的话，你今天就说你先道歉在先，我问你以后哪一个海巡单位敢去执法？所以这个我觉得是大家该思考的。所以今天这个执法问题，我觉得这个就归类在执法上。大家担心的就是说执法问题，因为对岸希望把它延伸成两岸，甚至于政治的问题，让这件本来是一个单纯执法可以处理的事情，把它复杂化，涉及到区域级国际的情势。我觉得就是大家不乐见的状况。所以我个人是呼吁了。就是说，现在先尽快厘清状况是什么，真相是什么，厘清之后再去思考下一步该采取的范围是什么。来，陈昭志、陈伟，我想要厘清真相就是证据嘛。那第一个，我知道两边包括海巡署，他也没有录影啊，依规定是要录影。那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那么困难，就是说这个到底是自己要逃离的时候，哈，因为被追赶嘛，要逃离的时候翻船了，还是说执法的时候撞上了？那我觉得这个东西可以来讨论，而且从船只啊，从遗体的伤口，这个比对应该没那么困难吧？而且已经发生好几天了，所以我是觉得，那就这个要厘清。那为什么没有录影，没有办法录影？这个以后也要究责。所以我觉得，只要有人过世啊，不管你是不是执法官，不管你的正当性多高多低，我觉得先来一个道歉哦，是起码的。好，因为涉及一个人道关怀是起码，至少民众党我们这样主张。好，先有一个表达这个人道的关怀，然后我们赶快把事情厘清。蓝雪。对啊，我是觉得啦，我觉得其实到目前为止的话呢，事实上，我们曾经一开始就讲说这个事情可大可小。你可以看得出来，这段时间以来，其实两岸并没有要把它搞大，就没有要把事情闹大。但是呢，好像大家也不愿意把这件事情就这样放过。哦，就好像这件事情似乎是一个可能契机哦，所以说它是可以积极发挥的时候，或者说它可以让它成为一个两岸之间的一个什么样的一个互动也好，或者说对岸来说，它可能因此觉得如果我们这边搞砸了，它有更多的理由可以这个超越我们的这个禁制海域等等等。那我们可能觉得这个怎么样状况底下，我们可能可以觉得说对方还是很阿吧。我觉得对方实际上双方你说都没有搞政治嘛，我也觉得不尽然。但是这样搞政治是不是会把事情搞得更糟？我觉得这是我们要去谈的事情。就说对于这件事情来说，我一直觉得站在我们执法的状况底下，对方非法越界在先，我觉得这是一个事实。所以对我们应该要去执法，继续执法来说，我觉得这边没有异议哦。但是问题在于说，我们刚才看到这个陈昭志委员这样讲，我一直这样的主张，就是因为是人命的关系哦，所以因为是人命的关系，所以你表达一个遗憾，看你用什么样的措辞，你表达遗憾，你表达道歉，我觉得都是一个可以容忍而且应该要有的范围。就说我们也讲了，如果在台湾我们自己本身来看，你说一个如果说一个违规不管是什么闯红绿灯啦，违规左转啦，哇，然后突然之间警察就哦一追他，如果你追到最后，让对方因此而撞车，然后呢，不管是撞到安全岛，撞到哪里去，然后致死，你觉得我们会怎么处理？我们一定会针对这样的一个人命的意外的这个陨落，我们会表达我们的遗憾。那即便说警察本来就应该执法，没有人去质疑警察不应该执法。但是我觉得这件事情，如果是你先表达之后，如果对岸还是这么的说你冷血啦，你怎么样的话，那这个时候我觉得对于我们来说，我们更有理由说这是对方可能刻意去操作。但我们连一个最基本上面的人命的关怀，我们都不愿意表达的时候，一直觉得说这个事情好像站在立场上面，如果我们表达的话呢，海巡署的官员会觉得那我们情何以堪？会这个样子吗？是我们政治上面这样的自我揣想，还是真的我们的人一点疏失都没有呢？所以我觉得这件事情所谓的情理法，法理情站在两岸尤其是敏感的状况底下，法当中是不是有情的成分在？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觉得司法，我们一讲司法证据，请你尽快。我觉得如果说一直拖的话，你说要厘清真相，等到真相出来的时候，两岸的关系可能又是雪上加霜。基本上就换个角度了换位了。我们这样想，如果说我们的船渔民到大陆去捕鱼，他的海警执法，不管他怎么指，我们不知道。然后反正就是经过这么一段，死了2个人，台湾民众会怎样？休息一下就好了。好，我们看这台湾在大陆。老共现在在台湾的4面
都用空优来扰乱我们的防空，我觉得这很严重。就我们这边好像生活都无所谓哈，人家是居安思危啊，我们是居危思安，真的、啊。你自己想想看，如果这是任何一个国家啊，欧洲任何一个国家，你看看这样被围住会是怎样？会紧张死了。我们好像无所谓，四面都给你围起来啊，哦。那而且呢，它的根据我们空军公布路线图，就在台湾西面有歼击机等等14架攻击出海，9架全面超越台海的中线，距离基隆43海里，哦，还有进入西南的、东南的、东部都过来了哦。那距离是53海里、45海里、80海里，其实都很近，飞机速度非常快啊，战斗机，所以非常近，你看到没有？四面包抄了台湾哈。那另外呢，这个我们驻美的代表叫于大雷了啊，他跟 IQ 国际民航组织喊话，他说呢，大陆就把那个 M503就改了哦，是时候让台湾回谈判桌，你们应该叫台湾回谈判桌啊，哦，跟大陆谈判啊，哦等等。我看 IQ 会不会理他，我们看好了哈。那另外呢，台湾是说我们为了反制共建，反制他这个封锁台海，所以海军呢花了34亿建立南台湾3个反舰飞弹的营区，所以到时候呢，就我们用飞弹打他这个舰，如果包围我们的话啊。那另外国民党的优先法案说要这个陆配啊，4年拿身份证，就是说现在不一定是女的嫁来了啊，我们男的去娶大陆女生也蛮多的哈。那这个女的嫁给台湾大陆男生也蛮多的啊。以前是大陆女生嫁台湾男生，现在是台湾女生也不少嫁入大陆男生，艺人就很多嘛。那但是呢，大陆人跟我们结婚以后呢，最早是8年拿身份证，哦，后来现在是6年。那现在他们认为说呢，因为其他人泰国啊、印尼啊、菲律宾等等都是4年，那为什么有这样歧视呢？所以应该改成4年哦。那另外呢，有医生就联署反对，说会冲击健保哦，我们健保都负担很重了，让他们来健保哈。行政院也说我们没有要修法，我们没有要改变啊。那民进党会全力阻挡啊，他们党团已经说了啊，而且说会破坏国安，对国家安全会有问题哈。那另外呢，民进党委员说，蓝白不是监督政府，是毁灭政府。你们这样说是把政府给毁了啊？那黄捷委员说呢，你们干嘛要缩短？投票给你们是中国人吗？为什么要缩短呢？哦，你们投票给你们是台湾人啊，不是中国人啊，干嘛缩短他们？人权会的委员纪慧龙说呢，只要遇到国安，人权就被延迟，大家就觉得只要国安大帽子压顶，人权就不重要了哈。而且有医生发起网路联署反对哈。那我们跟大陆港澳地区结婚登记啊，最早的时候到2010年的时候，那一年有13332人，那时候很多的13463高峰，然后逐渐下来，到了疫情的时候跌到非常低。疫情过后现在回升9000多，比疫情的时候多很多，但是对最高峰比还是有一个差距的哈。我觉得慢慢哈，因为台海这样紧张的人哈，我觉得愿意跟台湾人结婚的可能慢慢也越来越少了哈。那到底啊会不会影响到健保？星光医院的副院长洪子仁说影响不大了，为什么？因为结婚的都是年轻的嘛，那谁是70、80岁跟你结婚，80、90岁都是比较年轻的，20、30、30、40嘛，不管是男女，基本上年纪不是很大，所以他们交健保费，他们用健保证用的很少啊，就像我们的大学生啊，大陆大学生、外国大学生，年纪轻轻谁去天天去看病啊？所以他不管是这个纳保人数也不多，年龄分布啊，所以以科学方法呢，其实影响不大的，并没有说什么他们就对健保有影响多大哈。好，那么媒体是说了，是不是这是也没有叫他们优待，只是一个平权嘛，跟其他国家的配偶是一样嘛？那么是不是这也算是第一个善意的橄榄枝递到对岸了哈？来，这个一凤怎么看？
我刚才那个赵大哥在讲说，我们这个市面就是都被航空视为。我们可以看到，其实这一次的事件，这是非常简单的交通部的航港局的这个即时的图。其实我听说，只要你付费的话，你还可以调到，就是说这几天的这个就是所有的航线的图。那代表这所有的那个不管是商业啊、观光，还有的很多的这个船只一直在就是说海峡两岸跟我们太平洋周边在这里旅游，所以这影响的确不只是台湾，还有世界就是往来在我们台湾海峡周边这所有商业利益的这个问题，所以其实影响非常重大。我认为就如同我们刚才在讨论的，这其实是一个错误的开始啊。我们的管主委啊，他不应该在一开始应该对所有民众说明清楚这个事件的时候，他应该要说明清楚，而不是只发到一个第9届的委员群组里面。其实所有民众期待的是他来跟民众说清楚。那我认为，既然是有人死亡了，我们对于这样子罹难的事件表达哀伤之意，这是很正常的。但是你拖到现在，弄得好像道歉也不是，然后不道歉也不是，那把这个单一事件变成一个全面性的，不止航空，就是不止空防，他们这样子急剧的增加，甚至海防也急剧的增加，甚至连现在大家要修这个陆配的那个居留权的问题，那我觉得其实新住民也是4年拿到我们的那个国籍法里面的国籍，那为什么陆配要相反呢？那如果是健保的问题，我们不应该把单一的事件把它又演变成另外一个全面性，好像这个事件会排挤到我们其他就是健保的资源啦，然后社会的资源等等。我认为这在行政的措施上面都可以去做修正，都可以去做相关的去研拟的，那不会影响到这。但是我们不要，现在已经选举结束了嘛，不需要什么事情都把它拿成一个抗中。你如果要全面性的抗中的时候，你还是会造成不管是国家，就是我们国家内部的这样子的一个动荡。那也有可能造成这个印太地区这个不安全的问题啊！我认为这不只是我们现在目前政府，是未来政府都需要考量的。我们看一下相关新闻。2016年6月，立法院内政委员会挤成一团，当时为了陆配取得台湾身份证年限，蓝绿都动员，最后因蓝营人数不敌绿营，年限维持原定6年。如今新会期，国民党团预计再度提案。因为是柯文哲竞选政见，民众党团第一时间喊支持，脸书更发文，无论外配或陆配都是台湾家人，应该放下歧视和对立，却反遭网友留言炮轰，更酸要确定有认同台湾。如果有国家安全的问题，不会是因为他的身份，而是因为他做了什么坏事。所以重点还是在于说，你认为国家安全有疑虑，不会因为这个人几年入籍，他就突然变坏人，或坏人突然变好人。也是医界优先来开第一枪，因为担心未来台湾的健保资源，那会大量的被开了后门的陆配他们来依亲的这些亲属，而排挤了台湾人真正需要的社会福祉。质疑挤压台湾健保资源，绿营喊全力反制。中国大陆这边来依亲，它是有名额限制的，也就是说1年仅60人，所以真的会挤压到医疗的量能吗？又或者是我们的医疗量能在大陆的配偶没有松绑之前就没有被挤压吗？蓝营认为不该一面排斥，而是思考改善医疗体系，更多协助。时隔8年，国民党团要再提案，国会3党不过半，扮演关键少数的民众党也表支持。这回说法看来没有太多意外。我想这个虽然是这一届国民党的优先法案，但其实这个问题，2016年这个美国对人权报告里面，还有2020年我们总统自己的人权咨询小组、行政人权小组也都提到说，其实陆配跟其他外籍配偶这个年限4年、6年，这个很明显的涉及歧视的问题。所以当然第一个歧视的问题，这人权的问题本来就应该让它一起平权，不管你是来自于哪里，你只要嫁来台湾或是娶台湾的这个，不管是这个嫁娶，只要能够来台湾这边，只要认同台湾的话，其实不
不管4年这个不管来自于哪里，理论上应该是把一视同仁的视为这4年。那再我也觉得这一次这个像民党他们切的这个角度叫健保，我是觉得很有趣，因为其实健保署今天也出来讲，其实这个健保的部分基本上居留达6个月以后，他都有办法使用健保。那我们就要讲，你说排挤，那我请问一下，难道他入籍或他有居留权，他不用缴健保费吗？那他们没有办法缴健保费，他是免费使用台湾的健保吗？一定也不是啊，他就本来他就要缴费，他才能使用健保。那所以既然他要缴费才能使用健保，这又哪里来谈到说所谓的这个排挤的问题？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用这个健保的角度切入，其实有点奇怪，就是有点把这个议题带走了。但他应该回到人权的问题，会回到说到底为什么6年跟4年的差别哪里？那如果你讲国安问题，我们要讲，如果他真的对这个国家安全有疑虑的话，请问一下，你把它延到6年，难道他6年后他在台湾入籍之后他就没有国安问题吗？如果他真的要做坏事，或他真的对国安有疑虑，4年6年，难道有什么差别？我们常看到说过去台湾真的造成台湾国安问题，假设一些像有些军方高层好了，他一辈子在台湾，那难道他就没有国安问题吗？所以我觉得讲那些有的没有的，有点像在另外在找理由在扯这些有的没有的问题。所以我觉得健保这个事情，尤其是提到说这个半年，只要居留达半年，他就能够使用健保这个问题，其实跟4年6年，我觉得本身它是个假议题。我们应该还是要回到这个问题的本身，应该民党要讲清楚说，行政院为什么他是不能给陆配或是入籍入台湾这国籍要达6年，这2年的落差的原因在哪里？除了国安之外，一定还有别的原因。休息一下再回来。